现在我正在北京的工体，再过两个小时，阿根廷队对澳大利亚队的国际足球邀请赛将会在这里开赛了。可以看到球迷非常的多，并且我们今天的工体是淡蓝色的。其实大家网上都留过言，就是他这三句话，他来自阿根廷，然后球踢得不错，是个好人，然后就把网上这句话放在这个旗子上，然后把它做出来了。这也是我买完票之后突然想起来的。为什么选择了这三句话呢？因为尤其觉得最后一句他是个好人，因为从他那个球品然后人品来说都符合这句话，所以我觉得是个好人这句话非常就是让我比较感动。